来到四月底，春天的尾声，相信在北台湾的观众朋友感受上还是湿湿凉凉的，原因就在于受到华南云雨区东移以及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带来比较多的云量，因此在北部、东北部地区以及中南部的山区还是会出现短暂阵雨的情形，提醒您外出时带把伞以备不时之需。不过好在白天以后气温略微回升，在北部地区气温来到23到25度，中南部地区气温会更暖一些，来到29到32度，东半部地区则是26到28度。不过中央气象局也提醒您，接下来在28号，也就是下周二，会出现新一波的变化。这波东北季风呢，预计呢，在冷空气最强的时间是在周二。周二的清晨的部分的北台湾低温是下探来到16、17度左右，其他各地的话大概是在19、20度。不过这样湿凉的天气，到了下周三，也就是29号，东北季风减弱，全台到时候将会逐渐回暖。至于大家所关心的五一连续假期，下周五，也就是5月1号，台湾周边海面吹的是东南风到偏南风，也因此全台各地将渴望迎来多云到晴的好天气，直播提醒东半部的迎风面的地区还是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。在气温方面的话呢，各地其实都可以来到27到30度左右，都相当的偏暖，中南部地区还会再高个1、2度左右。中央气象局预估，五一连续假期开始，台湾附近转吹偏南风，各地云量也增多，但天气大致上都稳定。不过特别提醒离岛地区，像是金门、马祖民众，到时候容易会有局部雾和低云，恐影响行车能见度，请多加留意。原视新闻，就是麦布拉瑞扬台北市采访报道。